正在运通。欢迎收看股市来点名。那今天呢，军人节9月3号，首先呢，跟全国的军人致敬哦，保卫国家。那目前来讲呢，大盘今天在整理。那昨天我在电视上怎么跟大家谈？我标题直接写 LED， 对不对？那今天有没有往上涨？我解盘都风格都一样，我跟别的老师不一样，我都事先讲了。事后印证嘛，有没有印证？你只要看出来谁在裸泳嘛，谁在操盘，谁在解盘，这 LED 呢都事先买进了嘛，那会员坐轿啊。还有中环莱德，我昨天跟大家谈什么？我说这一档股票我讲几天了，重挫足底。我这两个礼拜一直跟大家谈什么？法人现在目前比较喜欢什么低基期的股票嘛？你不要看大盘涨那么多，很多股票都没涨啊。这一年的底部啊，中环嘛，包括上礼拜跟大家谈的，这是光磊嘛。就在七，这个是八月哦，这光磊嘛，这一档也是光磊啊，这一档莱德，这光磊上去了，这八月底的时候跟大家怎么谈？我说你要买这种股票啊，那你要换股啊，衰退股破底的股票你要卖要换股，你有没有听进去？该赚的有没有赚到？还是又在赔钱？我说最近的股票的操作呢，是一个比较高难度的哈。主底的股票往上走，该赚的有没有赚到？还是把那探底捏撩底，要不要换股？从上个月讲到现在，之前如果你去追价套牢的，赔就赔了。你不要越赔越多，你换股，主体股往上走，这里赚的把这里的把这里赔的补过来嘛，该瓦过当然瓦过啊。这背尾对嘛，背尾对的时阵，你若对我买，像这个光磊，这都八月底嘛，这光磊对不对？这中环啊，中环最近这几天也一直在讲，它是往上走了，那有没有机会赚波段？至少涨上去了嘛。那你像光磊、中环这些股票，还有包括了明基材，这往上走呢，到一两成都有嘛。包括明基材，我给大家看一下，当初跟大家谈的。这嘛是八月二七对无？我来甲大家讲，迄阵你若对我做，当有赚到钱。这嘛八月二七，上去啦，是一个漂亮的头肩底，是不是低基期？能不能赚到钱？明基材前已经涨停，今天盘中又大涨，应该赚了大概超了两成了吧。我是操盘哦，今天如果来谈说 LED 上涨，中环来的上涨都太慢了嘛，你要事先买啊，坐轿啊。
涨大起，今仔个大起。我的节目在隔天早上也有重播。昨天讲呢，今天是涨又印证了，亿光连续涨三天了、啊，明基材呢涨停又在涨。我怎么跟大家谈？我昨天用对照，对不对？五月、六月、七月、八月，大盘是这样涨嘛？大盘是涨到这里，然后整理嘛？它是没有涨嘛？没有涨，然后呢，最近往上走，那这个就会汇的价值嘛？昨天标题写的很清楚啊 ，LED， 它连涨三天的嘛？那到提前卡位的话，是连续赚三天。光磊昨天讲了，今天马上急拉嘛，有没有追价？我一直强调什么？我会想尽办法让会员做教嘛，让你的会费有价值啊。你又一天到晚帮别人抬轿，缴了会费又怎么样？股票要套牢，这里买做教嘛。你要不要换股？人来探钱，你跟我谈。三四个月拢无去啊，拢无去啊，拢无去啊。你一只买，大盘八月底去到这，它没有涨嘛，它在横盘嘛。加偌济？加十八、二十二、二今仔二四啊嘛，今天二十四块啦，能不能赚钱？我给大家看一下明基材，这里是日 K 线，对不对？当在这里买，这周线嘛，底加嘛，这样来个加嘛，十八、二十二、二二二四嘛，那这个地方是多少？这个地方大概二十五块嘛，这个地方大概三十块嘛，那你这一段先赚起来嘛。对吧？十八到利息嘛，那就算你二十块买，因为我们分批买嘛，十八、二十，啊，快涨停在二啊二啊嘛，啊，今仔日也是嘛，那就讲更叫，就直接做掉就可以了嘛。要大盘来个这。我说这些股票大盘连续在涨，都在低档嘛，你要了解什么？了解法人在做什么股票嘛？那往上涨的时候底价你在买什么股票？你在讲量力。我昨天刚跟大家谈，最近这一两个礼拜我们在实现波段的有最近最热门的股票，大家在追的时候呢，我们在实现波段，但还有瑞昱啦，有些没有写哈，因为最近操作呢速度很快，该卖就卖，该买就买。那最近买的有什么股票？都是主跌的股票嘛，明基材、秦雅、光磊、亿光、莱德、中环这样子上去的嘛，这样上去才叫做轿嘛。该赚有没有赚到？还是我在实现波段的时候呢，你在追这个股票，然后就变成怎么样？该赚的钱没赚到，不小心又套牢，换股比较快了，这一段赔，这一段赚回来嘛。那我还是要事先跟大家谈好，我不建议看节目买股票哦。我希望你一起跟上脚步，我们去做下一档股票。那下礼拜呢，八月的月报表营收要公布了，那这个地方呢，我要跟大家谈，你要赚钱一定来得及，一定来得及。那如果你空手的话呢，要买什么股票？低基期成长的股票嘛，这样才能规避风险，创造利润，对不对？要做轿，要低买，不要抬轿，缴了会费去帮别人抬轿又追高。
我只低买法人做教股，这很简单，给自己一个机会，我来帮你休息一下。陈投顾吴老师，感谢全国投资朋友长期支持。今天会特别给您惊喜价，只要68800，只要68800，倒数一天，颈线盘档尽情把握。穿线名额27525868，27525868。法人顾问吴老师专攻法人操盘习性，拥有30年股市实战经验，兼具短线与波段操作，素有法人顾问之称。茫茫股海，让专业诚信的法人顾问吴老师带您早日迈向富裕之路。致富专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欢迎回到现场哈。那首先呢，跟大家谈一下呢，今天大盘的一个 K 线，目前在这个地方，对不对？这是季线，这是月线。那大家要注意哦。目前来讲呢，台股跟美股差别在哪里？差别在一档台积电哈。我这样给大家做一个对照。这大盘在这整理，对不？台积电也在这里做整理嘛，所以因为台积电没有涨嘛，所以大盘没有涨嘛。但是相对照的，台积电在美国有挂牌，我们看一下汇办或纳斯达克都一样。我们看一下汇办，汇办是连续往上走，汇办在七月底到现在，它也没有。有没有横盘？它没有横盘哦。七月底到现在，台积电横盘，所以大盘横盘嘛。汇办没有，台积电在汇办有挂牌哦。那台积电最近有人在压盘哦。那你不要看这个大盘13000能不能过得去，那个不重要嘛。台积电一涨就过去啦。台积电在这个地方都没去嘛。所以台积电解了 key， 大盘就上去了嘛。那大盘一上去，13000根本就不是问题了嘛。大盘一上去，就跟上美股的走势啦，一路往上走嘛。那大盘在这个地方完全是看台积电。第一个我要谈的是，这地方一样是多头，该赚钱的你不能漏掉嘛。那这个阶段你就找足底的股票去买啊。不管是 LED、闽基材或者中华莱德、亿光、光磊是往上走，大盘无起，这无重要嘛，选股绩效嘛。那你要注意哦，今天台积电哦，它一直在压盘，这里跟大盘是同步的嘛，一跌压盘，对不对？但是尾盘要往上拉咯，这形成规丢嘛，头前拢无啥量。所以做台指的该怎么做要小心啦、啊、最近呢一段时间，因为没有很多时间去解释台指，但是看台积电就知道了嘛。大盘能不能上去不重要嘛，重要的是你有没有赚钱嘛。人家赚钱你看对不对嘛，你有对到顶没嘛。那你说这里如果是头部，这量很稳定啊，重要是股票嘛。那法人在做什么？法人在换股啊。我一直跟大家谈到法人在换股，那有些股票呢他在卖，然后呢又转进又买新一些股票。你要掌握轮涨的节奏嘛。
一档一档做，对不对？多少涨停啊？你至少要抓一条嘛。最近这两礼拜，我们布局的股票全部都往上走啊，都筑底的股票嘛。LED 股票对不对？明基材、秦雅也上去了，包括中华来的也上去了。你有没有抓到一条？你要了解法人资金的轮动嘛？法人在卖什么股票，在买什么股票？复杂的事情给我嘛，你跟着做就好啦。那有些低位阶的股票呢，它有可能你卖一天，你整个波段就上去啦。像明基材18、20、22、24，现在到24块了嘛。这张图讲几届啊？低价头肩底向上，否极泰来，人气我取，该赚的有没有赚到？有没有上去？18嘛，20、22、24嘛，没有追价哦，没有追价，对不对？会会的价值啊，法人抬轿嘛，或者大股东抬轿，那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做轿嘛。来的今天也上去啦，中环也上去，对不对？光磊刚讲而已啊，昨天涨，今天又涨啊，一光连三红。到你也是啊嘛，对不？昨天才刚讲易光，易光涨几天？一天、两天，包括今天三天。昨天光也大涨，今天也大涨，都续报。我说满天金条。你有没有抓半条？涨起今仔起，安尼有赚无？那你的股票呢？该赚的有没有赚到？还是呢，在盘头还在赔钱？人咧赚钱，你是咧要钱？我在实现波段的，你可能最近去追价，对不对？那我在最近买的，你有没有跟上脚步？你有没有跟上脚步？那往上涨呢？我不需要你追，不要去追，但是我建议你呢，跟着我一起低买做轿，下一档股票，把握机会呢。倒数一天，倒数一天，直线本档，机会自己掌握，休息一下。陈投投顾吴老师，感谢全国投资朋友长期支持。今天入会特别给您惊喜价，只要68800，只要68800，倒数一天，仅限本档进行把握。传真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法人顾问吴老师，专攻法人操盘习性，拥有30年股市实战经验，兼具短线与波段操作，素有法人顾问之称。茫茫股海，让专业诚信的法人顾问吴老师带您早日迈向富裕之路。致富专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欢迎回到现场，好，头寸前一阵套牢的有一些股票呢，法人在卖，大股东在调节，那有一些往下盘头往下的股票，我会建议你
换股动作，找成长的股票，把这里赚回来，这样比较快。我希望你听进去。那现阶段来讲呢，那哪些盘头股票哈？那我简单的讲，像类似像这种，你把资金压在这里，很可惜啦，真的很可惜，很可惜，该赚的没赚到，该赚的没赚到，又套牢。如果你缴了会费又帮别人抬轿，那多冤枉。那这个地方呢，像今天所有主体股全部大涨，全部印证啦、啊。前一阵子跟大家谈的一些股票，今天是不中短不中不短去。那现阶段来讲呢，在这个地方你要注意什么？我说除了台积电，台积电一往上突破呢，大盘就会过一万三。那台积电有人在压盘，台积电没有过没有关系。那重点是，你手中持股嘛。那现阶段呢，找一些主底的股票最安全的、啊，你跟着法人操作嘛。那接下来呢？接下来九月初下礼拜要公布八月营收了嘛？那很快第三季又过去了，那你要去注意第四季有哪些股票会往上走的？你专注当下去选股嘛。那现阶段主底股都一路往上走啦，那我不建议你看电视去追股票。那昨天 LED 讲了，事实上今天又往上走，对不对？但你要注意，如果你自己操作的话呢，你要注意哪些是卖点。全部都是事先讲嘛。今天外资买106亿哦。那很显然跟今天外资台积电尾盘事先多仓应该有关系嘛。那代表什么？代表未来往上突破13000的机会很大。但是如果操作个股的话，你不要去理会有没有突破13000，你只要看资金行情没有改变，国际股市都是多头，一档一档去操作，这都赚得到嘛。啊，这若对不着丁，不要紧嘛，专注当下再去找股票啊。就跟当初我跟大家谈金象店，在这15块、20块、30块拢无人买。到60块，口口溜，怎么赚钱？怎么赚钱嘛？那这样，像这种例子有没有？有啊，你像明基一样又来了嘛。日 K 线接不起嘛，加18、20、22、24嘛。能不能赚钱？找主体的股票去赚钱，盘头股票该赔就赔了嘛。换股操作比较快，像类似像这种金象店，我要强调重点是什么？忘记讲跟丢嘛，你要有本事在低档去找到股票呢，低档去买，让法人来抬轿，找个三站六站吧，立体加倍更有得利。你至少要让他整理嘛，就跟这里整理一下，然后业绩没有问题，那时候再来买嘛。那至少现在呢，先实现波段，先观望嘛，那一档一档做啊。还是有股票可以操作嘛，是上去了，是上去了，是上去了，上去啦、啊、有谈不？一直跟大家谈买低基期的易光，昨天还在讲，今天讲，但有没有上去？总不能去去你嘛，涨了又涨，易光一天、两天、三天，明基才涨涨停，这都会员的持股哦。今天又涨，这些股票都事先讲哈、哦，我跟大家谈，现阶段呢，还有哪一些类似这些股票可以去做布局的？就跟当初金象店在低档一样。就跟明基材在低档一样，像这种股票买得很安全，又有机会做轿，对不对？该换股要换股，我们最近买进的全部往上走，往上走，实现波段了，获利了结。你不要去追，不建议你看节目买股票，但是我希望你跟着我一档一档操作。倒数一天，
金喜教给自己一个机会，如果你没有时间，如果你不够专业的话，我向你跟着我操作，机会来了他不会等人，邀请你一起做价。那有些股票呢，主底的股票你慢一天你可能少赚一个波段哦，把握机会，倒数一天自己把握机会，谢谢大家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陈投投顾吴老师，感谢全国投资朋友长期支持。今天入会特别给您惊喜价，只要68800，只要68800，倒数一天，颈线盘档尽情把握。传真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法人顾问吴老师专攻法人操盘习性，拥有30年股市实战经验，兼具短线与波段操作，素有法人顾问之称。茫茫股海，让专业诚信的法人顾问吴老师带您早日迈向富裕之路。致富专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你想成为股市名师吗？陈投顾扩大征才，即将培育分析师为投顾注入心血。本公司为正牌经营投顾，拥有自家财经电视台，让身为新人的你有发光舞台。下一个股市名师就是你。征才专线02-2781-2331，2781-2331。阿妈你好，我是来给你送小红平安的，这是温出来24点钟的保镖。在第一的时间，伊会当甲咱，那像甲咱叫醒同款，让咱知影讲哦，隔壁有状况发生。助警器有分真烟室与定温室，分别装置于居家的不同环境。助警器是居家防火的预警防线，安装完成，按键测试，它将成为居家的守护者。安装助警器，五真五保庇哦。